12月18日，据韩国媒体报道 ，BigBang 成员太阳将与女友闵孝琳结婚，婚期定在太阳服兵役之前的明年2月。最近正在为婚礼做准备，消息一出，粉丝们也是纷纷送上了祝福。太阳与闵孝琳两人于2014年通过拍摄 MV 相识，于2015年5月爆出恋爱新闻之后大方承认恋情。对此 ，YG 方面也回应表示是在明年2月份结婚，将在太阳入伍前举办婚礼。随后，闵孝琳方面回应表示，两人确实是结婚，具体日期尚未确定，正在安静的准备婚礼。